透过空白镜来看温仔圳重划区、芦北银河湾、新店十四章以及林口工一专区，未来都将成为新北零碳永续产业以及生活环境的示范场域。我们今天就借由一个研讨会来看一下，在这个2050的一个近零碳永续发展的建筑部门的一个部分，应该要怎么样来去做相关的一个推动。建筑物的一个生命周期啊，一定是会从规划、设计、新建、使用，然后维护到最后拆除，我们大概有六个大的一个阶段。这六大阶段里面大概会分成两大部分，会有碳排放的一个问题。新北市以绿化、节能、碳减量为指标，导入低碳绿建筑标章，即使工业产专区也要求要有环境友善方案以及节能的规划。我们透过这个风廊的设计去做规划，那也包括南北向日照的一些建筑立面的绿化，还包括屋顶的绿化跟退缩的开放空间廊带的这个串联。那希望透过这样的方式，在辅导我们这个节能跟这个减碳的相关的标章，去引导让整个都市的发展、整个建筑更符合这个我们减碳的相关的需求。我们希望是从这个建筑的蕴含碳，还有建筑在营运碳的一个部分，我们共同来看未来怎么能够在建筑的住宅部门里面来做相关节能减碳的工作。从整体开发、都市更新、社会住宅以及城镇风貌建设四大面向，更和台湾建筑中心合作，持续朝向落实2050近零碳排的目标。记者王淑明，新北报道。